领导大哥驱车350公里到店，3万块预算，整备一下这台陪伴他走过22年的老伙计，然后再开10年。这台02年落地200万的奔驰 S500，在当时能买10套房。20年的风雨同舟，大哥一直不舍得卖掉这台车，所以找到我们花3万块进行整备，已经行驶了34万公里，发动机存在明显异响，原地怠速抖动堪比3缸机。应该这几个舵轮链有点小，还是缺缸是吗？对，缺缸有点。先对车辆进行下检测吧。这已经松了，这不这个不美国滤芯啊，这样很危险，是吧？检查之后发现，发动机和底盘都有大问题，皮带轮基本上都得换，橡胶管老化失效，发动机机脚被腐蚀，各种生锈的螺丝。再来看看内饰，方向盘不知道从哪个小店进行过包覆，里面居然填充着双面胶，桃木件断裂，座椅老化开裂，自供螺丝修复，天窗损坏需要更换。车主要求用最少的钱将车辆恢复当年荣光，没问题。修复各种疑难杂症是我们的专长，帮车主省钱只是顺带的事，我们要将这些问题一一解决。话不多说，开拆。先把这台 V8 发动机分离。机油尺断裂，拆掉发电机，拆除防冻液水泵，车主一直使用原厂防冻液，水路很干净。拆除油底壳，分离变速箱。拆掉正时盖板后，果然发现了问题，链条四处晃动。正常人没有这么大间隙的，它一转起来不是啪啪啪啪响吗？浩哥正在将情况告知车主，如果在此情况下继续行驶，发动机将受到不可逆的损伤，甚至趴窝。继续拆卸，以便于更换新的正时盖板和链条。拆卸缸盖。缸内很干净，无需修复。至此，发动机已经拆卸完毕。后续我们会更换正时盖板和链条，解决发动机异响，让这台机器再战10年。兄弟们，跟着我的镜头看过来啊，已经行驶了接近40万公里的 S500的发动机，真的是不得不佩服啊！你看人家德国的造车技术，整个的这个缸体啊，几乎是零磨损，这8个缸都是零磨损，一点这个拉缸啊，一点这个磨损的痕迹都没有，和新车一样。外表真的是感觉和战损机一样，但实际它的心脏真的是还是比较完美的。现在唯一的产生异响的原因就是前面这个正时导板这个间隙比较大，包括这些齿轮间隙比较大了。这台发动机打开它唯一的原因就是因为正时链轮这个声音比较大，正常这个地方是没有间隙的，包括这个整个拿下来以后，这个磨损程度比较大。所以说，一台发动机定期的保养，合理的去使用，我觉得在这个缸体啊，包括这整个的冷却系统，包括机油使用情况，说明这台车人家车主一直以来很关注，也很用心嘛。所以说，3分修7分养，好的发动机、好的车都是养出来，而不是修出来的。如果你也有一辆老车，它的车况已经不胜当年，存在异响发动机抖动的情况，评论区聊一下吧。其实很多客户修复一台老车，并不是想修复一台机械，而是修复这台车陪他走过的回忆。岁月难再回，记忆总会模糊，但我们会尽我们的努力，让它再次变得清晰可见。我们期待这台 S500再次以当年的面貌与车主见面。此外，500万人关注的 S320 蝴蝶奔整备视频将在下期与大家见面，我们敬请期待。